你还在一直被拿捏吗？还在和人相处唯唯诺诺吗？想做主管姐的，接下来我说的这几点，请你一定要牢记，并且刻进你的 DNA 里。第一点要有内核，也就是原则。心中牢记，让我不舒服的就等于违反了纪律。一定要有一个坚不可摧的硬核，在交往的最初期就设下你的警戒点，坚持以自己舒适为中心。打个比方啊，别人请你帮忙，但是其实你并不想，那你就要记住，乐于助人是在我乐意的情况下，我才愿意助人。也就是说，我帮你是情分，它不是本分。在与人相处的过程中，千万不要觉得啊，这个时候我忍气吞声，我忍下来了，别人就能记住我的好。只要我自己去消化这些负面情绪，别人就一定会被我感动。你最后感动就只有你自己，这不就是自我 PUA 嘛，各位何必呢？第二点，熟记互惠互利原则。举个例子啊，比如说今天有人请你喝了杯奶茶，你是不是就心里面总惦记着想得还他个什么东西？但是有些人吧，他就是不要脸，给你点杯奶茶吧啊，看着你啊把他喝了，然后再跟你说，哎呀这个方案我改不完了，就剩一点点了，你可不可以帮帮我呀？你想想啊，你又是个性子软的，你还是个吃人嘴软的，但这个利远大于惠了，差这么多那合理吗？所以一定要牢记一下这两点。第一点，把软用对地方。哎呀真的是太谢谢你了哦，但是我最近减肥吃不了这么甜的，就有一个叫宋糖糖的博主啊，他要让我控制碳水的摄入哦，真的不好意思哦。拒绝别人的请求你做不来，拒绝别人的好意你还不好意思吗？第二点，如果万一你已经接受了这份好意怎么办？你就要牢记互惠互利原则，这个惠和利它一定得是等值的。他给你奶茶，那你之后就给他点什么小蛋糕啊、小零嘴啊，这些一定要跟自己说，就我们没想占别人的便宜，他给我们的惠只不过我们的利晚了一点而已，但是不等值，对不起，不行，打没。第三点，就是寻求拽姐的帮助。虽然你可能很软，但是你身边就不会就一个拽的啊，一个刚的都领不出来吧。就像我身边就有一个姐妹，就是打架不要命，我就是跟她在一起特别有安全感。再或者你就找一个我这样的啊，就是长得就比较凶的这种，然后脾气还不太好的，这些不妨碍爱你们无吗？遇到你真的不好处理的人际关系，那你就去问问他们，让他们去帮你出出主意，总比你自己在家哭然后想的脑袋瓜子都要破了要来的好吧。但是如果你身边就是实在是没有啊，就是上网寻求热心网友的帮助啊，找我给我发私信，我解决不了的我就扔到我粉丝群里面让大家给你解决，大家伙加在一起那主意肯定多，集思广益的没有什么解决不了的问题，最次最次大家还可以帮你加个油打个气，对不对？就没再怕的，有什么解决不了的问题呢？我们会让你清楚，不帮别人不是你的错，没必要你自己唯唯诺诺的。我最擅长的就是疯狂给别人洗脑，就是疯狂给你洗脑，让你知道你这么硬就是完全是 OK 的，脸皮立刻厚起来。永远不要担心如果有一天你变得硬气了起来啊，万一不小心伤害到别人怎么办呀？啊，会不会大家看我就不顺眼了呀？就不要这么想，真的不会。你看看你身边那些拽姐啊，那些你觉得很硬的、很刚的朋友，你讨厌他们吗？是不是还多少带点羡慕呢？或者真的是有那种就是看你不顺眼的奇葩，就趁早让他滚出你们的朋友圈，省点时间和感情不好吗？大家一天天都挺忙的。